你好，我是老胡，欢迎大家来到老胡的油管研究院的直播啊，这是我们每周日北京时间中午12点，西雅图当地时间是晚上9点钟，跟大家的定期见面的时候啊，通过直播这个间呢，回答大家过去一周积累的一些问题。那么在这方顺带啊，先广告一下子。我在前天已经开通了 YouTube 的这个会员服务这个频道。YouTube 的频道会员是以前是要3万左右的这个粉丝才能开啊，那么最近它好像这个标准一直在下降。我是在我的粉丝2万的时候啊，半年以前吧，可能这个收到了这样一个可以开通，但是我一直没有开通它，不知道用什么方式来跟大家服务。那么前天我就决定开通了这个啊，那这个服务，如果大家对这个服务感兴趣的人或者好奇的人的话，去看一下这个视频，就是开通。那么我会在这个会员区里，他每天做节目啊，最少是1期吧，回答这个会员提出的问题，做一个解答。我也会会做一些这个。目的不是把这些内容藏起来的，目的是做一些非常短平快的。我在互联网上看到了什么东西，马上就把它作为一个碎片一样的东西，讲出来，可能是很短、非常快及时的这些内容，我想放在这个会员区里头，不是用这个东西讲，非得吸引大家进入会员区，不是这个意思啊，而是讲我呢采取一种新的内容方式，这样子可以规避一些什么版权各种各样的主张，好多乱七八糟的东西，我也没有必要去做后期制作，也不会去加字幕，就是非常非常简单的、很直接的这种方式，短平快的，录了以后就丢到我这个会员区里头。那么那里头只会有做以后的服务就会做一些目录，让大家检索起来非常方便。我也不会去做后期啊，大概就是这样的想法啊。那个比较零散的，如果你要比较密集的想跟踪我，有什么问题懒得在我这个频道里去扒这些历史记录的话，那你就可以直接到这边来问，然后我每天就是做期节目，把当天的这些问题立刻去解决啊。然后你自己没问题的话，另外一种情况就是说，你可以到这边来看，这里头将来应该随着人数的增多的话，会互动会比较密集一些，各种各样奇奇怪怪的问题啊，毕竟是多少还是要掏点钱到这边的人，都不是不像外面那样的打酱油的吧啊，都是稍微比较认真的。好，这个就算全做广告啊，对不起。好，我们现在回到我们这个问题，先从直播间的问题开始吧。这个吴尚成他说，为何油管会禁止 YouTube 公布自己的广告费收入？没有禁止，所以你就会看到好多人的公布。我以前一直在公布，所以没有禁止这一说啊。如何翻墙不需要找我，我不是专家，我不翻墙，所以呢，你直接在 YouTube 上搜索这个东西怎么找呢？搜索翻墙也好，或者是其他关键字，搜完了以后的话，按这个新鲜度去排名，你找几个就是最近1个月的过滤一下子，或者最近半年的这样子一过滤，你就能看到最新的。因为老早的可能一些方法可能不太工作了啊，你可以查最近1个礼拜的、最近1个月的，然后观看量比较多的，然后点赞率比较高的那些方法，一般都是可靠的。好，变成频道会员分到频道主的钱吗？如果你好奇的话，可以试试看啊。好，生活小技巧和手工类的视频能做在一个频道里面吗？可以作为一个垂直领域嘛？这个因为这个很难说，就是你这个生活小技巧的这一类的，我们讲英文叫 life hack， 就是弄个塑料袋子这个鞋子上怎么把鞋子洗白的出去以后鞋子怎么不会弄脏啊？这种属于 life hack， 或者是用易拉罐做一个什么东西，也属于这个东西。那么这个手工视频这一类的话，那个是一个生活技能，那个手工视频这一块是往往这样，弄个纸板做一个我不知道车的模型啊，做一个保险柜啊，这2个服务的调性是不太一样的。所以你想象这个妙招姐，它是生活技巧类的，不是讲手工的这一类的啊。所以这2个，所以讲它是大类。但这大类里头，你的视频里头这2个调性是不是在一起，不一定啊。如果按常规的，如果你都还没开始的话，你这样子问的话，我就认为，我就建议你不要坐在一起，这2个不是一个类别。你不仅不要坐在一起，而且你只能挑一个去做。
我们现在很多人开始的时候都是讲，我一下子做3个、做5个，都是全能选手一样。当你真正做起来的时候，你发现做一个你都忙不过来啊。当然你是从团队这个公司运作那是另外一回事啊。我是指个人，从一个挑一个去做。如果要移民到美国，有什么条件呢？就一个，有钱，在美国买地雇人当老板，哪边都欢迎你，瑞士也欢迎你。还没有获利，通过获利审核的影片就得到黄牌会被下架，还是说油管判定为年龄限制会影响获利审核吗？如果你里头有很多是有年龄限制的这样子的频道的话，那它就是可能批准你这个加入 YPP 的这种可能性就比较小，因为 YPP 就是要在你这做广告，你这个频道的80%都是没办法做广告的，他为了你那个20%批准你去加入 YPP 干嘛呢？所以这个增加的难度就会比较大。那么偶然有这个1张黄牌、2张黄牌视频被删掉，这个没有太大的问题啊。我看过2张黄牌也被批准加入 YPP 的，但是社区的黄牌性质就不一样了。社区不要认为讲我有3张黄牌我才能关掉，社区我看见过就是根本就没有黄牌直接关你账号的，因为社区是我们讲的这个就是你的性质上非常恶劣啊。那个版权那个东西 ，YouTube 其实讲句老实话，它在中间，它不是很在乎，不是 YouTube 出来讲维护版权，而是讲有人来主张删除你这个视频，这就是删除。然后你们要打侵权官司，去到法院去，跟我没关系啊，大概是这种态度。但是社区是他的地盘，你不能坏了我这个地盘的规矩，所以他一般都是社区上面处罚比较狠。好，小孩未成年想当 YouTuber， 很好啊，我不是连续几期评论鼓励这个爹妈的要给小孩开频道吗？上深圳卫视什么意思？我不知道。如果把别人的影片删除一些片段之后重新上传，油管会发现这重复呢？会发现，如果某支视频受到大量检举被油管下架，可以重复上传一次吗？上传会不会再一次被油管下架？被下架以后的，那么它有没有一个历史的记录，在跟你讲防止这些人重新上传？我认为它没有，不是讲它技术上这个做不到，而是讲他没有必要这样子做，因为这样子给系统增加很大的负担。因为如果不是的话，这个系统它会自清理，就是还会有人举报以后他人再去看，他再清理啊。如果发现你这个频道里头老干这个事情，每次被举报清理了，然后你又上传它，他就把你账号干掉，就这么简单啊。所以他不怕你这个系统，他只要把大的规矩定下来以后啊，他就能够这个自生长啊。好，你都半夜1点啊，有的是4点，有的是3点，最近不正常啊。你通过获利审核大概拍了几部片子？你去看我的这个老胡的这个长征，往回看，我有这个前面的几个月都是在有报告的啊，赚多少钱，多少粉丝，每天增加多少都有报告。我在某个频道里留言虽然出现我的信息，但是留言数没有改变，是发生什么事情？留言是又出现我的信息，但是留言数我不知道你在哪边有看这个计数啊。所有的东西大家在这个 YouTube 上面有的，我这个手机上看的这个数跟那个PC 上看的又是不一样，这些东西都不用再在意。这个大的系统每个后面都是不同的数据库啊，不是讲马上更新。我这边点了，他那边为什么没反应？这些东西你要知道，你这个东西你点了提交一个数据是上了云，上了某个地方。不是讲你点了就在你手机上马上就能反馈回来的。这个问这些问题的人往往多数都可能是对不是计算机专业的人才会问这种问题啊。所以呢，既然你不是计算机专业的，我就告诉你，这后面好复杂的一个系统，你不要去在意这么多啊，并且这个数字对你没有影响，不会影响你这个收入，也不会影响你的这个其他的东西，不要去在意。我的频道右上角，这是因为你装了 TubeBuddy 的这个插件，但是你又没有这个权限，所以才会出现这种情况啊。电影讲解如何规避版权主张啊？片段用的越短越好，有本事不要用片段，用截图，用静态的东西，然后出镜去做。大概的原则就是这样的。如果你真要用片段的话，规避
越短越好。然后呢，讲老电影，不要讲现代的电影啊。怎么开通会员？就是在订阅按钮的下面有个加入，你点它这个加入就行了。你连这个都找不到的话，那你糟糕了。一张图片配上歌曲，这样的频道不会侵犯音乐版权吗？当然侵犯了啊。那么紧接着你就要问，侵犯它怎么还有呢？怎么就是老胡能不能做小偷？不能做小偷，那怎么还有小偷呢？你这个逻辑就这样。所以讲问问题一定要注意逻辑啊。那个有那种东西存在，并不等于这样它不侵权啊。你讲还有广告，怎么回事？有广告并不等于频道主赚钱啊。所以你就要去看我的那个关于音乐和版权的那个播放列表啊，里头每种情况都讲到了。好，我可以利用电影出版物或者歌名作为我频道视频的名字吗？一般情况下是可以的，没有问题，因为它没有注册那个东西，它那个名字本身是没有版权啊。那一年我17岁，谁讲不能？你可以用这个东西啊，一个小说的名字或者什么的，你就用金庸的人物名称，也可以啊。你做这种频道名字没有问题，但是你要注册商标就会有问题啊。这个情况，如果我有2部影片，一部英文，一部中文，那能同时上传吗？可以啊。频道转型，怕观众大量流失怎么办？开新频道，或者是不转型啊？不想做这个东西，把这个频道转手卖掉，好多种方法啊。小孩子没有驾照，不可以在 YouTube 上自己把自己开车的视频上传到 YouTube， 会抓去坐牢吗？会不会告上法庭？这个小孩不够安全的，会导致家长会有问题啊。比如说你开车上高速，然后让小孩坐在你前面来扶着这个方向盘，你多半是要被这个警察请的去了。请问一下，历史类的视频应该按哪个分类？分类不重要啊，分类我那个10几个分类我根本就记不得，大概沾个边就可以了，他不会按这个来给你定性的。他知道你的每一期的内容，就是因为他要是在意这个东西的，他相信你这个东西的，他就会导致很多人滥用这个系统啊。每个不是这个东西的，他都是他都会用这个分类，所以他标签啊、分类啊这些东西，这个反正用户能提交的属性，他都是不依靠你的数据啊，他用别的数据来印证你，所以不在乎，大概你是生活类的或者是我不知道教育类的都可以啊。小孩开车年龄没有到，会不会被法院起诉？小孩在多少年龄以下，应该是小孩不会被抓起来坐了，这个监护人会被罚款等等之类的。这个东西，大概原则是这个样子啊。具体我不是读法律的，不太清楚。反正是在多少年小孩的时候，监护人是要负很大的作用的。这个熊孩子，刷信用卡或者是干嘛的，家长去坐牢啊。小发明类的作品和手工类的节目可以做成垂直，当然可以做成垂直。任何一个东西都可以垂直，这个垂直又可以这么垂直，又可以这么垂直，有可能是非常非常垂直。我不讲了，你做一个豆腐频道，这个菜美食我就只做豆腐，我上次专门讲解过，我不知道现在有没有人做，这是一个很好的频道啊。我现在这种小频道，我已经没兴趣去做这种东西了啊。但是这是能做得起来的，叫初中英语，这是一个很好的频道我的原创视频中插入一段10多秒的电影片段，再进行点评会不会侵权？10多秒太长了啊，不能这么长。这个10多秒，因为你这个版权的匹配是图像、音乐，然后图像加声音，图像加声音可以单独匹配，可以整个匹配。所以你这个东西这么长的话，它画面没匹配呢，它这个声音也匹配到了你，所以这太长了，不能这样玩。我刚刚的意思是我在一个频道留言，但是我在别的装置没有发现我的留言，留言说这个东西很正常，因为你的留言这个被频道主过滤了，或者是它里头有那个，比如说你发了个链接，它看不见的比如说你加了一个关键字，看不见的或者它这个留言还没有在别的地方这个同步刷新出来你因为用的装置是不一样的嘛，你装置你连到的东西不见得是就是那么实时的，就是因为你在这个终端里头刷新，你点击是这个反馈的这个机制是不一样的因为它有可能显示是你
你在这边留言，你以为你看到了，其实是不见得能够在另外一个装置能看到，也是这个可能是被过滤的啊。无版权音乐之后会不会成为有版权？无版权的是绝对没有可能的，没版权就是没版权啊。CC 的东西它可以变成不是 CC 的啊。那么，所以大家不要把这个知识共享的认为是无版权，它是有版权，它只不过是让你许可给你使用，不要你一个个来找我给你免费使用，太烦了。我讲你们拿去用吧，但是版权是我的。突然这个东西好赚钱，或者我这个东西被另外一个人发现了，这个比如说我这个音乐是知识共享这个版权的，最后另外一个人讲，哇，你这个东西其实这个音乐蛮好的，我买下，然后我把这个就更改这个版权，这是可以的啊，没有这样就不禁止。但是你像无版权它是已经在公共领域的，那它是不可能变成有版权的。一个新的国学艺术，如果有$1000的推广频道预算，应该如何去花？如何去花，就把它花掉呗啊。那么，就是做谷歌的这个广告是最直接啊。那么你从什么？有的人讲在网站上去做广告啊，在什么这个 Facebook 和 Instagram 去引流啊，都不如在这个上面来的最直接。啊，然后到线下去运传单，弄的 T 恤衫后面弄个二维码，这些东西都不靠谱的。有钱就直接在这个 YouTube 上面精准的投放，比如说打到你的竞争对手的、你的对标的这些上面里头啊。根据你要开班或者做生意的，就是本地区域的是说中文的，家庭收入年收入多少的啊，这个都可以精准的投放。所以大的原则就在 YouTube 上面精准投放。油管来审核我的频道观看数会增加吧？我不知道你这个问题是什么问题啊，我没读懂你这个问题，你可以解释一下。千万大号苹果如果好几年没动作，会被删掉吗？不会。有看过这个大号千万大号，这个1年多没更新，照样没有问题。然后这个大号博主死掉了也没有问题，只要他那个内容有人看，有什么问题吧？为什么要删掉他的？啊？能赚广告费，有流量。你知道这个中国有一个这个缠论的这个发明者炒股的这个就是英年早逝，他那个博客就是每年都有好多人看他的啊。你有算过你一部影片都赚多少钱？几十块钱吧，多的100-200块钱，大概这个样子。自己的影片重新修改一下，放在自己另外一个频道，用不同的语言，有侵犯自己的版权吗？版权这个权利只有别人侵犯你的，没有讲自己侵犯自己版权的。你家儿子可以侵犯你的权利，你没有讲自己侵犯权利，这也说，你不会因为你不会到这个法院去告你自己侵犯你自己的权利，不是吗？大概这个逻辑是这个样子。所以你重新修改一下，放在自己另外一个频道，你有的问题是什么呢？是重复内容的问题，不是版权问题。我昨天看到你的这个会员加入。怎么加入？看不到链接。好，那我就给大家看一下，好不好？大家实在抱歉，原谅一下。到我这个频道来，频道在这个任何一个，就比如说开一个视频吧，点开一个视频，在这个视频的这个地方你就会订阅，因为我是频道主，所看到的是数据分析和编辑视频。你们看到就是叫做什么订阅然后这旁边就会有个加入加入以后你就会看到有这个福利，我有2档是这个样子，然后你就选择这一档加入，或者是选择这一档加入，就这么简单。好，每天的 idea 怎么那么多吗？每日更新，我现在就是每天提到的回答问题都来不及，更不要讲做这个 TubeBuddy 的系列教学片，还有这个太多了。因为我这个地方跟大家分享个心法啊，当你做内容的时候，你有社区，你就为这个社区的服务，你每天就是不断的内容所以有的人是闷头自己做这个东西。我整个的油管研究院从老胡的长城做过来，做成油管研究院，就完全是为大家服务的一个模式。我不讲，我举的例子就是说，版权这一块，我根本就没有版权问题，我去学那么多东西干什么？但是因为我开了群以后，那么多人每天都来问各种各样的问题，俨然我自己都不知道，俨然别人把我当成专家，那怎么办呢？就像钟老师那样子，学习这个现学现卖帮助别人然后讲错了，别人挑战纠正再学习
那就这样子啊，所以我讲这个心法是什么呢？你如果对这个方面是有兴趣，然后呢，你开始做，会聚拢有人就开始问你问题了，你去学习，然后这个频道这个垂直度就这么做起来的，对吧？原来是这个就像我们上次采访的那个在头条上面做起来的，对不对 ，Alan？ 那么他也没有想开一个这个劳务公司啊，就是他分享自己的经历，大家讲，哎呀。你能不能帮我问问这个问问那个？他就这样子做起来，并不是他有一个人问他马上这样发现这是一个商机啊，不是啊，他热心帮助别人，然后就发现哟，这好像是一个好多人感兴趣的东西，就这样做起来了啊。所以做内容的人，做自媒体人呢，不要把自己做死、做封闭了，就不好玩。你做这个自媒体就是要广交天下朋友嘛，然后每个人都会教你东西嘛。既然我要想学点什么东西，有什么专业的东西，我在群里头喊一嗓子，就会有群友。来帮助我。上次我讲出版书的问题、印书的问题，你看有10几个群友就帮助我，这些人就是专家。我是下来开印刷生意的，我是搞出版的，你要什么书号我都给你。这些东西你平时找不到这些人嘛？那我只要喊一嗓子，我就能够有这方面的人来帮我。所以做内容也是这个样子啊。到最后你根本来不及。我现在如果我讲每个观众的问题，每个问题深入回答去做一期节目，你想想每天可以几十期节目，不是吗？我在 YouTube 上看到别人上传小孩开车视频是不是犯法？是的，只要有人举报，警察都会去调查。他一调查啊，这个一举报，这个是在墨西哥的，算了，美国警察就不管了啊，要向墨西哥警察去这个举报。身为企业小编，最近顺带讲一下，这个由于在社交媒体上发布视频，最后导致自己被抓起来的人不在少数，不光是小孩，知道吧？身为企业小编，最近苦于从订阅数，处于冲订阅数，请问有什么建议吗？如果内容已经起来了的话，直接就是做广告啊，谷歌的这个广告效果最明显。在频道里上传卡拉 OK 的音乐有侵犯版权吗？侵犯版权。有些人看 YouTube 看不到广告，请问是什么原因啊？主要的原因是通过科学上网这个 VPN 上这个上的 YouTube 因为 VPN 来的后面你不知道它这个从哪个地方来的啊。那么其实它是知道你从哪里来的，对吧？因为因为谷歌有你的注册的信息，有你这个浏览网页的所有的信息。虽然你是 VPN 来的，但是它有极大的把握知道你是从中国大陆来的，或者从另外一个地方来的。你可能短期出差会到美国，那是另外一回事。但是也说他是非常清楚的。那对有些人，他有你的信息，他就不会在你身上浪费广告。你在中国大陆通过 VPN 进来，他播放一个美国的这个保险公司的广告给你干嘛呢？不是吗？你想，谷歌你收了钱你就播放广告，他反正赚钱，那个广告公司保险公司怎么知道你播没播呢？这是一个生意的这个起码，如果这广告是筹钱下来以后，他没有转化率。那下次他就减少对 YouTube 的广告投入，就这么简单。所以他极大的限度的维护这个金主的这个利益，这就是为什么大的广告主，迪士尼、可口可乐讲我们裁减，由于你们这个在上面讲种族主义，最近不是关了好几个这个散布跟最近的这个健康信息不符的，它叫做这个伪信息 （misinformation）， 已经关了好几个人的账号啊，这引起巨大的争议。为什么要这样做？不是讲谷歌。它本身有什么价值观？这个技术公司一般是比较中性，你可以讲它稍微偏左一点，但是它是没办法，被大的广告金主在后面压着它。你不这样的弄，它就撤走，那一撤走，整个这个游戏就没得玩了，对吧？好，推广自己的频道订阅数需要多少？很少的这个频道就不要去推广了，怎么样你得过1000吧。但是呢，这是一个就是说不太理想的这种说法。理想的说法是什么东西呢？就是你这个频道的内容过硬。这个质量稳定，形式已经明确，你都还在摸索这个方向。频道名都过去1个月改了3次，你推什么东西啊？根本就不要推了，不是吗？你非常清楚，你都已经在国内这个平台已经做了500多期，在这边就是上来就发布，那你就第1个月就开始就广告推广所以大家能够理解吧？这两个是不一样的所以你自己开始做的话，你怎么样也得摸索到1000个粉丝这样的才能定型。没有人讲那么神，上来就是好厉害的。我最起码看过几千个案例，我也没看到人那么厉害的人除非是一上来就搬运的，那是另外
说法啊。我检举别人的频道，频道主发现会是谁吗？举报是不会被发现的，举报是匿名的。会知道有谁加了会？当然知道。会员我能看到你的频道名，就像我现在一样，我知道这句话是你说的啊。谁加了会员，我怎么可能不知道呢？你的意思，你想匿名，就想你想花钱，又不想我知道你，那你就别问问题，那就别加入啊。如果我放的一个影片是加速，另一个影片是正常速度，这也算是重复内容，当然，OK， 这点在技术上都是小 case。什么翻转一下子，什么调个色，扭曲一下子，这个处理一下音频啊。田红利，我上次跟你讲过了，请你不要发这种信息啊！你要再发这种信息，我就要拉黑你了。因为我不知道我给你个机会，你解释你为什么要发这种信息。如果你真心是为了我好，要纠正我的话，并且我也没有读这个214啊。做频道要不要常常送礼物给观众，这样观众才会多呢？两码事情，你为什么要送啊？高冷也是一条线路啊，对不对？哪个人家要做直播来讨好这个频道的粉丝啊？老子就不直播，永远都神秘感不行啊，照样挺好的。OK， 有的人还可以骂粉丝，骂的也更好哇。你是什么样的人就是什么样的人，不要去装，不要去学别人啊。别人满口粗话，哇，粉丝超多，那你就不会骂粗话的人，你去学什么粗话呢？我在新西兰分享个人移民经验，观看的人数很有限，和所在区或大家对这里移民热度有关系吗？现在是有关系啊，这个但是绝对不会讲去新西兰移民的人少，所以你可以到新西兰这个官方的数据去查，想去移民的或者移民成功的人，这个数字啊，绝对可以让你把这生意做成亿万富翁，毫无疑问。所以不要认为这个东西是什么热度啊，哇，就是鸟不生蛋的地方，你要是能够帮中国人去那边就读、买房、移民，或者是转向第三国移民，这生意都无限大啊。所以你的就是把你的这个深耕，把内容深耕，把这个内容做好就对了啊！别想我这个好小众，我刚才讲的这个做一个这个豆腐频道不是小众啊，这个频道绝对是能做成100万级以上的。总感觉英文比中文好做，不一定，就是总感觉做美食的好做，哇，随便炒个菜都多少人看，做个包子也是10几万人看，你去做做看，就不是那个样子啊！所以千万不要这样子认为。这是错觉啊，幸存者偏差。请问做Shopify 怎么样？好啊，人家用这个做成亿万富翁的人多呢。这个从亚马逊转战去做 Shopify 的人很多啊，但现在也不容易做了啊，并且这一段是疫情，这个会导致下面的商业模式的深刻的变化啊，不容易做。反正做实体的要客服，要退换货，要质量，这种很难的这种生意啊。这一次就给大家一个教训啊，认为只要开店了，做好服务就会有生意，不是那么简单的。剪辑软件的使用怎么学？是自学吗？当然是自学。自学是所有学习的根本，即便你有老师，你也要自学。只是我在实战群里头说，我跟每一个进来的讲警告，马步是你蹲，我没办法替你蹲马步啊。所以你喜欢什么，你得找到自己的方向，然后你得自己训练。我讲你这个开头这样子不对，你这个脚本这个地方有问题，你这个地方表情有问题，你灯光有问题，技术问题可以指出，最后改正全都是你自己。所以学习的本质是自学。你就是进清华北大，进了这个哈佛大学、牛津，你最后还是玩命的在那边自己学，并不像哪个大师哇一点拨就厉害。所以你到这个名校里头一看，其实不是讲这个老师多厉害，你公开课全在网上嘛，大师都在网上啊。所以怎么学啊？自学，所有的东西都有大量的教程啊，在网上。谢谢。做音乐推荐比民谣或者2020年最好听的20个这种侵犯，这个讲过了啊。这种东西反正是一个原则，人做出来的东西，写出来的东西，谱的曲子，做出来艺术品，写出来的这个诗歌或者文学，全都是有这个知识产权，全都是有版权的啊，你哪来用都不行。
我在一个只有一个订阅的频道发现广告，刚才讲过了啊，广告不是他的，是别人拿走了，版权主拿走了。有个频道30万订阅，开通会员不久，就再也没有影片更新半年。猜一下是不是他的会员够多，只做会员的影片？这样做有好处吗？不可能的事情啊！你没有讲这个30万订阅的，然后从此做会员啊，那他的老的会员会不断的流失。新的会员，因为这种会员的这种模式，它是按月结算的，很少有人讲说从此以后一辈子跟着你，年年给你这个自动续约的，所以这种是没有办法更新的。你这个商业模式是不成立的啊，因为如果他有这样子这个忠诚的这种粉丝的话，那他就是要引开，不要在这个 YouTube 里头 ，YouTube 你给他30%抽用啊，好复杂，那就应该从这个地方。这个就走了，直接开自己网站去了，搞自己群去了啊！有多种多样的原因啊，有的时候是他不更新，他是抓起来了，坐牢了啊，拘留啦这个不瞒您说，我的实战群里头有一个会员就失联了，就可能跟这一次的这个疫情有关啊，都很担心，到现在一直联系不上。几点发 YouTube 时间最好呢？你最开始做的时候，你做好了就发，啊，就最开始的时候不要去管这个东西。你会看到好多理由讲，哎呀，几点钟发观看人最多，就是我刚才讲的，你看到美食的频道多，做美食的人也多，你看一样的，你是在冷的时间，我不讲吗？你在开直播的时候，别人半夜都下线了，你开直接就上首页，就这个道理啊。所以你没有办法准确的知道你是几点钟发，即便是你将来有数据，你后台有数据告诉你讲，你这个每个人的你的数据比较大了，你几点钟发的时候看的人多，比较你的曲线是这样子啊，3点钟看的人少，这个你的视频发现你的所有的视频都6点钟发的比较多，那么你是在3点钟去让6点钟那个视频涨得更快，就是你所有视频都在6点，还是讲3点这是一个坑，我发的时候这个时候它提高的百分比反而会更大一些。所以都有2个这种每个都有后面的逻辑，所以我刚才讲这一段就是这个意思，也就是你最开始这个总观看量比较小的情况，不用去烦恼，不要管这个东西啊。当然，如果你是属于非常非常有计划的人，每天都是提前做好，比如说我们群里头有人就是他做的视频怎么样都会有一个礼拜的量在那边这个囤片啊，跟做事的习惯。那么这种人他就可以什么呢？定时发布。比如说每天晚上的8点或者每天早上的6点，你随便选一个时间，那个就大概不是一个波谷的时间，在那个时间就发布了，不要花时间去研究这些东西究竟几点，看好多研究报告没用啊。大号频道想转型，除了开新频道以外，还有什么方法？没有什么更好的方法。你想转型的话，老的粉丝粉转黑啊，那你就损失大了。你要转型的话，你没有必要在大号上面转型。我这张小泉刀剪店进入新时代，我们要卖包子，这个刀剪不好玩，能玩得起来吗？玩不起来的，对吧？高速摄影机现在买的是$6000一台，我刚刚才买的一台啊。我们的目标是在1年以后要能买得起$20万的那个高速摄像机。1份素材可以做2个频道，1份纯笔记本，1会用，没有必要这样子做。你自己都知道这样子做不太好吧，对吧？我想最起码你这样子玩有什么意思呢？专注，把你自己东西做好就行了。那些这个街上虽然能捡到钱包，但是你不能为了捡钱包整天上街去溜达啊！我告诉你，有看过就是讲什么地方最能捡钱包，你知道吗？厕所的洗手间啊，捡钱包的数量，这个。吓人的，有人专门在厕所里头，这个高档写字楼里头或者宾馆里头，在那个公共的洗手间去捡钱包。订阅者有多少才合适开直播呢？这个没有一个固定的答案。有的人有5、6个人在里头聊的就非常嗨。因为那几个人就是你的线下的朋友，或者像我这个群里头有人开直播，就是这个群里头几10个人去捧场，哇，聊得热火朝天啊，这个都刷屏。那么如果是你没有这样的基础，那你在那边这个就是一个人，那好尴尬啊，对吧？所以呢，
你开，然后看看，最起码要有那个5、6个人、3、4个人这样子才能有互动嘛，对吧？所以没有绝对的讲，你有的看的这个有1000个这个粉丝的，他开直播也只有3个人，这里头根本聊不起来。昨天看到一个完播率的迷思，做一条7秒的影片，好多人也能看完，其他频道片子会得到，其他频道也会得到大大的推荐，不一定。不一定，像这种东西简直是太基本的，就是说完播率和视频的长度绝对是它之间是一个平衡关系，不能讲哦，因为7秒的它有100%的这个观看量，所以它就能看。推荐不是这样，推荐其实历史上推荐是以时长为准，很长一段时间就是时长，这个完播率只有10%，但是呢，它是半个小时。所以他居然推荐这个东西，为什么时间越长，它中间可以插播更多的广告？这道理非常简单。最后发现这个东西也是太简单粗暴啊！因为一个小时的视频大家只看了10分钟的话，和一个这个5分钟的视频，大家看了这个4分钟，它是不一样的，不是吗？啊，所以这里头这个算法是极其复杂的一个东西。不要问，现在好多人都会把一个小数据把它无限放大。这种东西，你只要稍加哲学层面上面的思考，它都是站不住脚的啊！只有神棍才下绝对这个下绝对的结论。这个真正的放之四海而皆准的有道的回答，一般都是讲具体情况具体分析。就是搞咨询的人讲 "It all depends"， 这个一般是错不了的啊。做音频类的内容可行吗？当然可行啊！音频不仅可行，而且会大行其道。它的原理是，视频类的内容消费，你得盯着它看；音频类你可以跑步，你可以开车，你可以其他时间都可以。这个，所以音频是一个很大很大，所以中国才会有这个喜马拉雅等这些这个音频。然后呢，这个西方世界里头的 podcast 就是这个播客这一块，哇，这个流行的一塌糊涂啊。如果影片没有怎样，但是收到极大量的检举，会下架影片吗？有大量的检举不见得会下架，因为有的人是你可能会受到对方的攻击啊，你的竞争对手他组织发动他那个这个粉丝和使用大量的小号，我来自动攻击你这个东西，所以并不是讲被检举就会下架。所以这就为什么要人工去看这个道理啊 ？YouTube 会有人工审核。准备给儿子开一个频道，12到14岁是在一个频道分开，就看他们如何互动。如果是2个人打打闹闹，老大欺负老二，那可能当然就要开在一起了。如果是这个哥俩自己玩自己的啊，那你把它给开的这个就开2个了，对吧？儿歌不知道谁是作词。如果使用了不会侵犯，你不知道这个钱包是谁的，偷走了，你讲犯不犯法？如果这个逻辑成立的话，你永远都可以讲我不知道是谁作词作曲，不是吗？讲逻辑哦，我不跟你讲 YouTube， 我跟你讲逻辑，不知道是谁的，如果使用了不会侵犯版权，我不知道的，所以我就不侵犯版权。因为这种个人读法，你可以把我没有读成这个样子啊，我什么时候读214了？我发布的视频清晰度和编辑软件有关系吗？没有关系，跟你的输出参数有关系。你就这个用 PR， 你也可以输出360的解析度的这个视频，你可以输出4K 的，输出6K， 输出8K 的。外国人是不是不习惯看字幕？这是一个好的这个，我这样讲吧，我不知道东方人或者是讲中国人又特别对这个字幕啊有特别的能力，因为像我这一代是看字幕长大的，就是看这个电影看原版的这些电影，那么带字幕的然后后面就这个字幕组这样一个服务的话很新奇，所以外国人他不是很多人有看字幕的习惯，因为他这边虽然这个节目都会就相当于这边的广播电视部他会要求他有字幕，因为要照顾残疾人这个东西，但是我很少看见外国人就是把字幕开着看在家里，我只在家里头在公共场合他会把声音关掉，开着字幕播放，所以外国人看字幕的能力真的是应该是不如这个中国人
所以他们不会讲什么打开这个是字幕。所以我为什么讲你要做字幕的话，你最好把它压到这个做内嵌字幕，就这个道理。这个他就能看到字幕啊。你叫他讲，请打开字幕，这个你去这样子教他，他也不见得会打开字幕。不是讲他不会，而是讲他不会，人是懒的，他不会愿意多点那么几下啊。教人做菜的影片，如果内容恶搞，会被判定为内容不实或者误导观众，不会。How to Basic 我不是讲过了吗？你是娱乐啊，谁讲是谁讲恶搞啊？你就把这个这一期节目就是我怎么样这个做肯德基，然后就前面正儿八经做，后面恶搞，谁讲这有什么问题吗？没问题啊。影片下面的说明非写不可吗？你可以不写，没有想当你讲非写不可时，就说你不写，他不让你发布，这叫非写不可。但是呢，你只有这一点点机会介绍你自己啊，你就说我来你这边找工作，你这个人简历非填不可吗？我就填个名字，这个王大力，48岁，不行吗？我男女我都不告诉你，行不行？对吧？也行啊，没谁讲这个东西就不要你的，对吧？就这样的道理啊。李克太太最近开了新频道，好的，谢谢。请问自己根据网上下载的吹的笛子曲子和朋友用钢琴伴奏的流行音乐混音得到的背景音乐放到自己，会发生侵权行为了？这是根据你这个音乐的不同啊。如果这个音乐本身是有版权的，你这样子是一个侵权的行为啊。这个讲侵权讲的好像很恶劣的一个行为，但是音乐这个地方是好奇怪，就是说你是未经他许可，他呢也缺省状态下同意你使用，但是呢他得分你的钱，所以从本质上我的理解，它就是侵权。只不过侵权不是像听起来那么法律那么恶劣，因为他没有办法提前许可给你，他跟那个 CC 这个知识共享又不一样。知识共享讲你拿去用这个东西，讲你不能用哦，但是呢我又懒得跟你谈判一对一给你许可，你用完我拿钱走，或者像你这种情况演奏的话，我拿一半走，这样的情况啊。影片如果故意都用上下集，会发生什么事情啊？你如果不需要上下集，你都用上下集，观众就取关呗，取关没人看你的呗，跳走了呗，然后 YouTube 就不再推荐你的呗，自己作死就自己不作不会死啊。留言区有很多语种看不懂，请问有没有直接页面翻译的谷歌翻译啊？加一个插件就可以了。我告诉你，装完了就是这个样子啊，这个鸡，看到？就是你是谷歌翻译插件搜一下，就是整个页面可以翻译。我影片拿到1000块，但是被油管下架，还会拿到钱吗？看你这个账号是不是被关掉，这个钱是不是已经进到你的 AdSense？ 如果没有的话，就有可能危险。请查一下自己的订阅者的名字，能用手机能查吗？可以。你到这个 YouTube 的那个后台应该可以查到，但是很多人是不会，有很多人是选择不让你知道，就是它是隐私保护的，就是你查这种东西，我是基本上从来都不查这些东西，查这种东西没有意义啊，查到的东西全都基本上都是新手，零粉丝十几个粉丝，只要稍微大一点的号的都有这种隐私，所以它都隐藏了啊。所以叫老胡要订阅你的频道，你是不知道我订阅了你的频道，我是有隐私设置的啊。请问我用我的频道来搜索别人的各类视频，会不会影响我的频道？当然会影响。我们上次专门讲过了，怎么样清除你的历史记录啊？谷歌是知道你所有东西的，知道你昨天晚上在哪边开房了，知道你昨天看了什么昨天这个去看了什么这个比较低俗的这个视频啊，他都知道啊。所以你要用的话，最好用无痕啊，当然养成这个习惯。尤其是大家如果做内容的这个人的话，不要用你这个主账号去到处乱看什么东西啊，更不要去到处去留言啊，这一点非常重要啊。我们群里头我看到的起码有4个人就是因为留言被关了账号的啊。不要滥用表情包，一个心哗复制20-30个，这也是滥用啊。好，
所以反正是这个不恰当的行为啊，然后呢，也要用你这个尽可能的用你这个频道的话，用你这个账号的话，就不要去过度的浏览跟你这个频道不相干的那些内容，尤其是不要去浏览一些这个不太好的内容啊，大家认为都不太好的啊，不是讲哪一个人认为不好的。有一个号3年前常发，后来搁置了，没怎么发。那现在用这个号开始发视频，重新发视频还是重新换这个？你看你这个看你这个号有多少人在那个地方，对不对？如果你这个号里头只有123个粉丝，那你就当然的重新来了啊。如果这个东西有个3万个粉丝，你当然就在这个里头继续朝前发，因为那些人订阅了你，但是他没有取关你。等你新的视频一来，这个人又回来了，他已经忘记了。像我订阅400-500个频道，哪个频道最近半年没更新，我根本就不会注意到。等他发新视频的时候，我讲又回来了嘛，啊，就这样。就像好多人看我这个东西，以前订我的想做自媒体，然后过这半年不做了，该干嘛干嘛去了。突然我发了一期这样，看看我这半年究竟赚了多少钱。他就看哇，老胡现在赚多少钱，他就来看了嘛，然后继续又来了，所以这些人又回来了嘛，就这样。你的视频广告收入与 Social Blade 分析相吻合吗？比它多一点啊。分析一下 Vox 事件，它没有什么好分析的。我在上个礼拜的直播不讲过了吗？它就是这个账号被盗。其他的他在国内的那个直播的事情，我就没有看，我不知道这个前因后果，不能道听途说乱加评论。尤其是我是永远都不会在道德层面上面去批评任何一个人的。每个人都不容易啊。这个不过我今天可以把这个太表的这个地方，米奇连续日更3到4年，这是很了不起的啊。这互联网很少有这样的人，所以呢，当一个人你觉得他有缺点的时候，请你不要丧失看见别人优点的这种能力啊。当有的人就很简单的老是黑白，就会讲，当我讲李敖的时候，人家就讲李敖你这个地方不行，所以你为什么喜欢他？李敖的缺点，我讲李敖的缺点不归我管啊，他的优点我要学习，就这么简单啊。影片一开始就叫人订阅会影响吗？专门做过一期节目讲过了。油管是不是需要频道有10个10分钟以上的视频才对开始进行推荐？没有的事情。看看这个蜘蛛卢卡斯，全都是几十秒的视频。可以用乐器演奏别人的音乐来获利吗？可以。广告费月底结算，每个月结算一次。我在做移民分享的内容，名字叫什么一直没有很明确。一个月改了几次，暂时还没有想到更好的。长名字短，不要太长，这是你的商标。有的人哇，名字让别人读不出来，就你有文化，你文化不用在这个地方来显示，好不好啊？这个自媒体就是要接地气，大家一听就知道什么。张小泉刀剪店，好名字啊！不要弄那个你小学这个语文老师都读不出来的名字啊。然后这个东西一定要你要有垂直度。你就非常像我没有垂直度，我就是个人，那我专门做了取一个好网名，叫我为什么取西雅图老胡这样一个网名，我就讲这是一个超级厉害的名字啊！我在那期节目里分析了为什么讲它厉害啊！你看这个我们那个时候没有讲做油管研究院的，但是我将来以后我的身份还是西雅图老胡，对不对？那么油管研究院也是个好名字 ，OK， 知道它是专门研究油管的，并且研究院高大上啊，对吧？不是油管幼儿园呢，所以这都是好名字，不能长啊，因为长了就拗口。因为你这个名字，这个 logo 都是为了让别人产生第一印象啊。所以讲有个通俗的说法，就是减小摩擦系数啊，在交流信息沟通的时候，减小摩擦系数。好。大号频道来我这边留言会不会放在前面？不会。你想把它放前面，可以放前面。你可以把一个人的留言置顶，在别人的频道大量留言会被频繁发言，油管的算法会告诉你讲你过于频繁了，再过半个小时以后再说话吧啊，有这样子的。Social Blade 跟 YouTube 都有装的吗？我都装的啊。很多 YouTube 经常要剪辑，就像兼职做影片剪辑，一边剪辑一边一边，这样好不好？
不存在好不好的问题。剪辑这碗饭不好吃啊，都是非常非常辛苦的啊。所以，如果你自己都能够剪辑，教别人，还愿意帮别人接片来剪的话，证明你就应该比较喜欢剪辑。那你呢，不要去接这种片，你就应该做一个剪辑的频道，就这么简单啊。然后呢，以后开剪辑的课程，然后呢，开剪辑的收费群，支持别人啊。然后最后在这个里头会有那么几个人让你做业务，因为你光接别人片，帮别人剪，你是发不到财的，赚不起的钱，把你累死啊！为什么呢？我告诉你，跟人沟通是最困难的事情。最后你会有些难缠的客户啊，会把你累得吐血，会把你弄死啊！因为你怎么剪都满足不了他的愿望啊。好，因为我很尊重你，将来因为有读数值要注意吧。我实在是无法理解你啊！我就是把它读成412、214、214、也不影响我的光辉形象。所以呢，请你不要在意我这个怎么读它啊。美国移民是不是要有工作在那边才能移民？不是有钱才能移啊？技术移民啊，有些工种，这个东西我不是专家，你就不要问我啊，我不了解这些东西。我在移民局没人啊。房子行情这个我不是专家，你可以到搜一下这美国房子行情，一大把这个做这个地产的人在那个上面做频道，你问他们就靠谱，问我不靠谱啊。我很好奇为什么用车轮碾压东西这种影片那么多人看多。为什么人家在一个这个鲜血情绪的这种房间，这个能做成生意啊？去把老板的这个像贴到这个靶子上去，让你去打啊，去摔碎酒瓶子，用棒球棒去揍这些东西，这都是减压嘛，不是吗？啊，这个为什么不好理解呢？破坏，从100米高空摔下来摔东西，都是这一类东西。我用别人的品牌产品做2次创作，一件品牌的 T 恤，我在上面涂鸦，这样创作侵不侵权？看你是不是构成对他的商标进行一些污蔑和诽谤。如果不是，那没有关系啊。如果你拿一个品牌的这个 T 恤来，你就把它剪掉，做成口罩，他怎么找你啊？在理论上他是可以跟你讲你侵犯他的商标权啊，但是你是无心的。那你就我以前不举过这个例子啊，就是说你拍一个这个片子，广告植入，你就是把可口可乐，所有的好人全拿的可口可乐，坏人全拿百事可乐，百事可乐一定找你啊。所以里头有好多你不能侵犯别人的利益。你做这个商业的点评一样，游戏也是这样的，你去点评正确的这个指出人家的这个设计一点缺陷，哪些不好玩，但是你做出来的节目好像收了对方的钱来故意的这个毁誉他这个产品的话，那他一定会跟你对簿公堂啊，就这样一个道理，把握这样一个尺度就好了。好，这个音频的问题我们看一下啊。你好，老胡。我发现油管上很多100万粉丝的账号，每天播放过100万的大 V，他们在使用国内的快手平台或者说抖音平台的内容，并且还有广告，然后呢，很大一部分他并没有得到原创作者的这个授权，因为我已经联系了原创作者，了解过这些，现在我想问的是，我能否联系原创作者购买他们的版权，或者说以合作的方式来进行版权主张？在这里面是否有利可图呢？如果对方的一个视频已经获利$10,000，然后我再进行版权主张的话，我能否得到这个钱？还是对方可以选择删除视频或者后面的这个收益给版权方呢？你觉得这个模式可行吗？如果你有这样的想法，你会不会做这件事？如果可行，这件事情如何操作？因为国内的这些作者没有版权方面的证明，平台也不提供这方面的证书。谢谢。好的，首先，如果别人搬运了，然后他赚到了广告费，然后你现在投诉他删掉了那个视频，那个钱一般来说他还是能拿到啊，只要他的严重程度没有关他这个账号的话，他那个钱
还是已经播放的广告，他会拿到钱，这个钱跟你没有关系啊。第二，通过这种所谓的代运营这种方式，去把所有的这个 B 站或者是快手这些网红的这个到这边来帮他们做在 YouTube 上面做，这是一个可以操作的这种方式啊。我们群里头有好几个人曾经尝试，但是呢，我个人对这个东西不感兴趣啊，因为这个是非常辛苦的，没有多少钱好赚的啊。这是纯粹的这个低级的不能再低级的这个底层服务嘛，没有任何这个我不能讲它没有技术含量，但是它没有多少创意嘛。什么意思啊？你的风险很大，他一旦发现这个里头的套路或者赚钱多、分成多，他马上就给你去找别人去了。你作为一个服务商，你手上没有太多的牌好打啊，品牌是人家的，这个IP 是人家的，所以你就是提供这样的底层的服务。所以我可以讲，我有很多的机会去做 MCM 或者做这种东西，但是我对这个东西毫不感兴趣啊。但是每个人在这个阶段，我就不能对这个生意本身进行讲什么一定不要去做这种结论啊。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啊。我只是告诉你这里头这个作为代运营这一块它是可以做啊，但是你一定要充分估计前面的困难和挑战，这不是一件容易做的事情啊。那么这个至于搬运方提前在YouTube 上面创建了频道，做成了一个东西，然后你没办法，你举报它非常非常困难的这种操作方式啊，一个简单的方法就是说，你创建新频道，然后呢最新的视频在 YouTube 上面发布，然后让他们从国内再搬，然后从此以后的新的视频全都是你在他这个前面发。通过这种方式，然后再来举报的是这些新的视频，不要举报那个老的视频。举报这个成功以后，然后再来发布你老的视频，再把老的视频再一一举报，因为你已经确立你的这个身份了，在这上面，这样子就会导致，如果只是伴侣一个人的，就会把那个频道会关闭啊。所以这个是这样的操作方式。那么有的人讲啊，我这个过程太漫长了，不要这样子想，因为搬你这个频道的人，这个他没有火到已经成为一个几十万大号的，赚好多钱。有的人就是讲他搬我的，我就特别愤怒，不是为了钱。其实你特别愤怒就是为了钱啊！但你仔细想想，如果是为了钱呢，他其实没多少钱，那点点。如果真的是你这个带他运营这个是个大号的话，你根本就不用太在意，你就把新的频道开始做起来，然后粉丝也能起来，因为是个好频道嘛。起来以后，然后再来收拾他们就行了。不要一上来讲，我先把他们怼死，把他们干死，那么最后讲你不仅不赚钱，你还浪费好多钱和时间啊！这是我建议的策略。好，你好，老胡。我今年在年初的时候创建了一个搬运频道，然后当时找人刷了一下这个频道的订阅和播放时长，然后前阵子他通知我已经通过了那个 YPP 项目，但是当我在这个频道上面转型做我自己真正的原创视频的时候，每天得到的流量都是很少的，都在个位数以内，一个视频5个播放、6个播放。我想问一下，是不是油管对这个频道进行了限流？有没有其他的补救方法可以恢复正常的流量？好的，首先告诉你啊，你这个每天几个观看就是正常的流量，因为你便宜刷来的那个流量，也30%来自俄罗斯，20%来自印度，15%来自阿拉伯，就这样子。你发任何东西他都不会看的，所以你就是现在在1000多个粉丝，然后你发一个视频，就跟别的新的人是一样的。甚至比别的还惨，因为他最起码这个 YouTube 这个算法是，你出来一个视频就给你这1000个人先推荐一下，这1000个人只有5个人看你的，甚至这1000个人里头其实有好多人都看不懂你的中文，因为他是俄罗斯的，他哪边便宜他用哪边的给你刷嘛，就这样所以呢，像你这样的这个地方在这个情况有点鸡肋，什么情况呢？如果是光这1000个粉丝就拉倒，关键他这个频道现在已经过审了。也说他是赚钱了，所以你就不要在意你现在这个讲他由于你是刷，他给你限流了，不存在这个问题。如果他讲你是刷，他直接就把你账号干掉了，不会让你通过 YPP。所以你就假设那1000个就是僵尸
放呢，然后你现在该怎么做垂直你就怎么做就是了啊。好，老胡您好，非常感谢您这个频道啊，就是解决了我们很多的问题。那么一直以来呢，我们都遇到了很多版权上的问题，但是我看了您很多视频，还是觉得有疑问的。就比如说一些，比如脑洞乌托邦小屋啊，还是其他 YouTuber，他们做一些视频，他们都会放上一些片段嘛，比如说是一些历史上的片段，电影里面的历史上的片段，还是怎么样的。就是没有声音的，但是只有他们 YouTuber 解说的声音。那么我想问，这些片段都是没有版权的吗？能不能够放广告呢？或者说他们做一个离奇事件、离奇失踪还是离奇死亡事件的一些解说啊，他们会放上真实的这些片段来做以解说，那么都是没有版权的吗？都是可以放的吗？那么，比如说，我想要做一个美国911事件的一个解说，或者是一个秦始皇的一生的解说，还是 MH370事件的解说，那么我从哪里可以拿到这些免版权的这些视频呢？我可不可以从电影啊，还是纪录片，还是其他已经放在放在 YouTube 上面的视频里面截取这些画面来做于一个素材，放在我的视频里面做解说呢？我想问这是合法的吗？如果不合法的话，哪里可以找到呢？谢谢老胡。好，这个问题要讲清楚，很复杂的啊。我把基本要义在这个地方回答一下子。像电视片段这种未经授权，都是对别人版权的这个侵犯。唯一的例外就是叫做合理使用，你用它来讲，点评这个电视剧，你讲里头这个穿帮镜头，讲他这个地方的情节，讲他这个人的演技，这些都合理使用。如果你在讲一个东西啊，秦始皇什么什么，然后把秦始皇的这个电视片段放到里头，这是不是合理使用？这是侵权啊。那么侵权是否被主张，那是两码事情。就说你卖假货，那个阿迪达斯或者是 LV 会不会来找你，那是另外一回事啊。但是你要明白这个是侵权的性质。第二，有个很重要的概念，很多人都不清楚啊。在美国这个地方，政府纳税人出钱做的东西，全都是在公共领域里头。所以国防部公布的东西 ，FBI、CIA、警察局公布的那个罪犯照片，穿那个黄的 T 恤衫在那边照的，这是政府资产，所有人都可以使用啊，没有版权问题。已经在公共领域里头啊，那么大案要案，警察局公布的那些数据、视频，你拿得用没有问题啊。然后新闻事件911这些东西，美国有公共电视台，政府出钱办的啊，这个 PBS 还有这个National Radio 等等这些东西，国会图书馆这个，反正纳税人出的钱产生的报告，全都是公共领域。啊，那么911事件，特朗普每天的讲话，这都是在那个公共领域电视台就可以用到，你不要去找 CNN、什么 ABC、NBC 那些的新闻的片段。同样，这个东西下面几百台摄像机，有的就有这个有公共电视台的人在那边转播，你就用公共电视台这个片段就可以了。好的，下一个问题。老胡好，你曾经做过视频，就是播放他人的节目给我们讲解，那请问那样子会不会受到版权主张吗？谢谢。既会也不会。好，这个问题怎么回答 ？It all depends。我就有个视频讲那个红烧肉，就唱一首红烧肉的歌曲，我是边播放边讲解，然后就得到版权主张。所以这个回答的第一层意思就是会不会被版权主张侵权？会，他就讲版权主张。但是呢，能不能就是讲可不可以这样使用？我刚才讲了合理使用，我是属于点评，应该是合理使用。那么我就可以提出异议啊，异议讲不行，我就认为你不是合理使用。我刚才上次做节目讲，我就不理他了。哎呀，就那几块钱，你该干嘛去吧，我懒得跟你啰嗦。我明明知道我是合理使用，但是我不跟他较真了，算了。所以讲。我可以使用，就大量的 reaction video， 就是边看边点评做这种反应视频的，是啊，是合理使用啊。我以前讲过这个 YouTube 上面的典型的这个官司，有个这个 H3 这样一个频道，就是这个夫妻俩做节目的这个家伙特点就是他没毛会跳舞啊，
挺好玩的一个人，他就做了一个东西被那个另外做的一个 reaction video 被那个不是他都不是 reaction video， 他是这个他是点评，结果对方把他告上法庭，然后互联网上所有这个 YouTube 上的这个 community 大家给他攒钱，出了10几万块钱，筹到了钱帮他打官司啊，最后他赢了这个官司，作为合理使用啊，没有侵犯别人的版权啊，所以讲这个实际效果和技术上面或者法律上面，这是一团浑水在这个地方啊。你好，胡老师，我的频道因为放了一个斗羊的视频，被上了警告，就是现在流量很低，我想着是不是把这个账号关掉，我再重新开一个户。胡老师，你说有必要这样吗？谢谢你。没必要，你的频道我看过了，流量正常，并不是因为讲你有这个东西被抑制了啊，你的因为一个社区警告，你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啊。现在的规则改了以后的一个社区警告，他都不给你，他都第一次免费啊。所以就是其实有4次才会关你的账号，所以没有问题。是你自己感觉到他打击你呢，不给你流量啊，你这个频道不属于这种情况，你继续朝下做。好的，这个没需要的这个问题，他不希望在这公开啊，我已经私下回复他了。你好，老胡。我想问一下，其实我有看过你之前的 YouTube 的 video，然后就是说可以去到那个音乐政策那一边看那个版权，看我可不可以就是那首歌可不可以被翻唱。然后我去到那一个音乐政策查询的时候，那个音乐是说完全是公开给人家翻唱，就是在每个国家都可以播放。然后可是我回去到我自己的 YouTube 的那一个 video 那一边看，他那一个盈利那一个 part。是说那个盈利是全给完那一个版权持有者。那么我想知道一下，那个版权持有者是原唱者还是那一个做伴奏出来的人？然后因为我看到那一边他的给的那一个持有者是那一个原唱的公司，所以我不是很确定到底我是要怎么看我才是可以翻唱而且可以赚取盈利的呢？谢谢。这个版权这个东西很复杂，有好多东西我不清楚啊。但是你可以看到，这样一个版权被主张的时候，有的时候可能会有10几家单位来主张这一个版权，所以它比如说一首歌有好多人不同的演唱的这个版本在里头会出现在这里面。那么它其实这些人就是哪个人拥有什么样的版权，因为版权里头有好多种啊，很复杂，我也讲不清楚。所以你匹配上哪一个东西？不一定啊，比如说你演奏这个东西匹配上他用另外一个乐器来演奏的匹配上另外一个啊，所以只要匹配上了以后，找那个匹配的东西才能准确的解读讲这个东西是什么样这个具体的这个限制情况，这是第一。第二，你这个问题里头我根本就还不能明确你是不是用了别人的伴奏，如果是用了别人的伴奏，你就不属于翻唱。啊，有的人能以为就是我拿卡拉 OK 带着来伴，然后翻唱，就是我算还翻唱，怎么没给我分钱呢？不是这样的理解，就是乐曲你自己要演奏，那还要唱，所以我把它叫做自弹自唱，这种情况叫做翻唱啊。你拿别人的磁带，拿别人的这个 CD， 然后像这个唱吧这些东西，国内的这种演唱的 APP 卡拉 OK 的这种 APP 演唱的东西，这都不属于翻唱。你想我唱的怎么不属于翻唱？对。在这个技术层面，它就不叫做翻唱，所以呢，你就无法分成，显示就是你可以播放，但是无法分成。所以我不知道这个佳佳你问的这个问题是属于这个情况，因为你没讲清楚你是属于哪一种翻唱啊。好的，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讲，你可能是认为是翻唱，但是在这个技术定义它不是翻唱，你因为使用了别人的原声的伴唱带。吴大哥晚安，我是小杨教授频道。我请教一个问题，就是说，我如果想要创建一个副频道，而且那个副频道是我完全不剪接的那个内容，影片内容，可是我用我的主频道把我的副频道拿来剪接，会不会对我的副频道会不会有一些影响，或者是说
副频道未来那个要开通获利的，那就没办法。就是类似，就是说，如果说我未来要，我懂你这个意思了，把这个那边的饭拿来，加上一个鸡蛋炒一下啊，不要做这个事情。你有精力就把一个频道做好了。你为什么要这个原片，然后剪辑，然后精简版，然后 VIP 版，不用这样子玩了，你就把一个频道做好就是了啊，不要去动这脑筋。好，我们把直播间里头看看还有什么问题。我讲真实故事和新闻类的频道，里面用了相关的新闻图片、视频，有要求署名的，我署名；没有任何提示或者说可以合理使用的，我控制在10秒钟以内，这样会造成侵权这种东西是，当然是这个侵权类的。我建议大家就是不要去使用现在热门的东西，尤其是不要使用那些大的这个图片和视频的新闻公司。比如说，你知道吗？在美国这些电视台里头，像 Fox 电视台就是非常非常狠。你要弄还有几个这个付费的这种电视台，你要用它的资料的话，是妥妥的会受到律师信的啊。所以你不要去用这些讲电影也是这样的，你不要讲现在的院线的大片这种情况长度10秒钟都太长。我很羡慕大爷号，就算不更新广告费一样，这就是所谓的被动收入的迷人的地方。但是天底下没有这样自动赚钱躺着赚的他这个躺着赚的往往是累躺下了，不是讲他30就能躺着就能赚钱。就像我有个好的团队，你要是不比别人聪明，不比别人努力，你这个团队一定会无情的抛弃你。你最信任的那个兄弟，你的副总会带着他团队重做一个公司，在对面重开一个公司。所以不要有这种想法好在我不在意哈，每周直播你都在这里较真。被油管关掉账号以后，如果申诉成功，那广告费归零还是还给我？你申诉成功了，那当然归你了就是 AdSense 关你的 AdSense 账号，然后那里头还有余款是多少？最后你申诉成功了，等于是给你平反了嘛，当然钱还给你了。如果搬运我自己的视频从抖音到油管，那油管怎么发现这个视频是我的呢？他无法发现他也不给你叫你证明你妈是你妈谁先来谁就是算那个，所以他报告的时候，谁先在这个上面占了窝的这个人，他就会讲那个频道给发了一个跟你一样的100%相同的视频，就这样。频道如果做大了，我在烦恼到底要辞掉原来本来的工作和影片，还是要2个都要做Follow your heart， 你想做什么就去做什么，不要为这个外在的东西，不要被频道，不要被粉丝，不要被你老婆绑架。你就是你，最后你自己一个人会孤独的死去，没人就能救你你要深刻的理解，你是一个孤独的人。当你想清楚这个东西，你做事的方法就会不一样，你人生观也会改变，你甚至会更关心别人这个事情就是物极必反。当你做一个极端的自私主义者，你就会能理解为什么这个世界上那么多自私的人，你就会尊重别人的自私，不会用自己的为了达到自己的自私去损害别人的自私。可以用其他的广告片段吗？我没有上下文了任何东西是别人的东西，你都要慎用，除了合理使用。为何有些歌手的频道点进去直接看到音乐这2个字？他们的频道不就是跟普通频道有首页？这可以定制我才做一期节目，不是叫你可以定制首页吗？一定要定制首页吗？违反版权，油管会介入处理吗？它中间是调停就是帮你们那个，最后你们打架了，就是你们到法院去处理所以他是一个，他不扮演仲裁者，这样他扮演一个协调这我专门做过节目，你这个小吴同志你去多看看我的底下那个版权的那个播放列表，把里头视频全都看一下。如果我侵犯美国歌手的版权，如果被人家告上法院，那我去这个法院是有一套系统，这个我不太清楚。就是你不要认为你在中国侵犯了以后就找不到你我知道有这个版权官司，美国的这个博主，然后这个侵权的人在澳大利亚，最后他就在澳大利亚找官司，就把这个官司打下来了
老胡这个相机怎么样做视频？有什么好推荐的？这个就是讲，我需要开美食频道，你给我推荐一把菜刀吧。你爱用什么刀怎么刀啊？你用手机照样做的挺好。我们这个群里头不是我有360解，有480解嘛，就没问题啊，照样做的好好的。这都不是要，这开始都不是要考虑的问题，最起码这不是你最开始问的问题。过境没有专门去过啊，我就旅游的时候会在那边过境几次啊。你看看前面那个人，你也引起众怒了啊！不要再讲这些东西了，因为是没有意义的啊。假如那些百万、千万的大 V 超过半年没有他们的账号不会被停用啊，这个问题以前讲过的，就是他保留清理你账号的权利。如果你这样子的变成僵尸，但是呢，你那个频道在那个地方不停的替他赚钱，他管你账号干嘛？我不刚讲的，就是死了。这个现在有账号继承这一说啊，一个有影响的，在 Facebook 或者是在这个 YouTube 账号可以继承，可以是电子财产的一部分的啊。因为像这种频道，像这个一线的这个频道啊，一年能产生过千万美元的这个收入，所以这是很大很大的数字。这怎么会停他账号？为什么要停他账号啊？能替 YouTube 赚钱，他能一年赚1000万美元，你想想 YouTube 能赚多少钱？1080p 的格式是哪个？现在 YouTube 主要大家上传的是 MP4 的。接业配的频道是主动跟广告商喊价，还是广告商自己定价这个就是讨价还价的过程啊，会有这个业配来找你，然后讲给你多少钱，你讲，然后你涨价，然后讨价还价，就这样啊。没有标准的价格，不要去相信那个行业里头啊，我那个网站讲你这个东西多少粉丝多少流量，你这个大概是什么价钱，实际谈下的价格有比它高10倍的，有比它这个你就是降到1/4，人家都不要你做的，所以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啊。做的电影解说收到几张版权主张，是不是不能加入获利审核？版权主张没有关系啊，版权主张没有关系，不是版权警示。我发现频道在做5、6年之后就渐渐的衰落了，有的是5、6年以后才起来啊。我看到几个千万大号都是前面5、6年根本就摸不到边，突然就爆发起来，都有。所以千万不要有这种幸存者偏差的这种想法，什么都有。美人往那一坐，不用说话都有人看，也有很丑的人，这个大家就愿意看。所以不要这样子想啊。做中文数据可视化有前景吗？数据可视化，这个中文好，英文好，它是非常单一的。我们上次专门讲过这个问题啊，就是你这个数据要好玩，并不是让所有的数据就让它可视化就能好玩。那么语言这个东西其实没有太大的这个差别。倒是中文可视化这个东西，数据可视化这个东西，我倒觉得可以做成多频道。如果你是做这一类内容的话，你应该开中文、英文、法文、德文这个频道啊。这个我觉得，因为它太窄、太专业，这个时候你没有字幕好去，你不用讲解，不用字幕，这个字幕在底下，它看起来就没感觉了嘛。所以你干脆把它做成多语言的这样子的频道，多个频道。请问，如果有个视频已经上传了，现在想拿来做加长版或者是完整版再上传？没有关系，这个你在一个频道里，就像我的频道里头有些这个直播的精简版在里头一样，只要你的频道不是就是像刚才这个杨教授讲的，我把我主频道里头拿来再冷饭炒放到另外一个频道，你主要80%都是这种重复的，那就有问题了啊！我有1000期的视频，其中100期是这样子的东西精简版的，比如说30个小时的新闻30分，然后呢，其中有5个视频是跟那新闻30分是短片，没有问题。部分内容含有成人倾向，能否通过获利？只要你占的比重不高，没有问题。我看见有，就是你这个频道里头100个视频里头有5个是这个18+的，能通过，没问题。看到有些频道过审了，也有几千个订阅，但是没有赚钱途径就停更了。赚钱的商业化一定要找的想好吗？那当然，这样子就是不是讲你一上来就非常清晰明确，但是你做的内容为大家所需要而喜爱的话，一定能够转化成钱啊，一定能转化钱。像宗教、像保险这种东西，都给你让你签张字，你就交钱的，
都可以，给卖一个理想，卖一个信念给你，你能卖出去。不要讲你一个东西能实实在在服务到别人。所以讲你做的东西，我不讲嘛，以不变应万变是什么？就做你自己感兴趣的东西。你相信你这个世界上不是77亿人，只是你一个人喜欢某一个东西，啊。这是老胡的这个20万理论的核心，就是在这个，你就做自己好了。我开油条店，有人吃油条吗？现在都吃汉堡了。我开茶餐厅，现在都是喝咖啡了。啊，现在大学生找不到工作，你知道吗？中国大学生10%都不到，在全民的。所以不要被这个新闻啊、报纸啊、你听到的信息所左右，你知道吗？所谓的世界新闻，其实就世界上那几个地方的新闻，根本就不是新闻。啊，我记得老早我那个时候看的所谓的一个参考消息，那个还真有参考价值，就基本上世界各个地方一些东西都能看到。现在的所有的新闻出现了，就是全球的报纸头条全是一个，这已经不是新闻了啊。所以不要认为你看到的就是抖音、快手那个东西，哇，不行啊，这个东西就是这样，是你看到那个版本是那样子的。如果你天天看的是，比如说你在这上面看的。如何用 PPT 做教学？抖音和快手推给你全是 PPT 教学的，你上面没有大腿啊，所以你只要打开看他的首页，你就他知道是什么人。将来交友啊，先把你的手机拿出来看，我看看你的首页究竟是什么样子，就知道你大概是什么样的人。所以我讲这个意思就是说，做会清楚的。你最开始你跟着你的兴趣走。你千万不要认为这样，我这个兴趣是没人知道，我没办法赚钱的。一定，你不会赚钱，也有人会帮你赚钱。当年 Facebook 就这样子，看不到，就是在烧钱，没有赚钱。然后谷歌要把它买走，然后这个扎克伯格就讲，我也不知道怎么赚钱，但是呢，我相信有人将来就有钱，就这样。最后就慢慢摸索赚钱了。最开始他要跟微软捆绑在一起，跟微软签订了一个这个协议，结果他很快就发现不能在 PC 上做，要在这个手机上面去做，很聪明的一个人。Vlog 的影片是不是比较少的人看的人多了去了 ？Casey 这种东西上面去到街上溜滑板、跳水就好多人看，你就讲来的好容易啊，都不用设计，所以还是那个东西。你看见的东西是你心里所想的东西，不是真实的世界我们不能相信我们的眼睛，为什么？你知道有个东西叫魔术，如果你相信自己眼睛，你就傻了你也不能相信自己的大脑，因为人是有幻觉的好，做谷歌推广，有个代理商说，我之前的 YouTube 账号关联的广告账户被封了，这个账户就不能再推广了，只能重新换频道。我之前的 YouTube 账号关联的广告账户这个地方有点奇怪谷歌推广是谷歌推广的账号，关联的广告账号不是广告账号，应该是就是你讲的 AdSense 的账号。如果你自己有广告账号被封掉了的话，那么当然你被封掉了，你怎么去推广所以可能绝大多数人听不懂我讲的这一段。YouTube 有频道你要绑定一个叫 AdSense 的东西，能收钱。然后呢，谷歌有个叫做谷歌广告的一个账号那个账号是，我建议大家不要去玩，你不懂或者你将来不以这个为行业去玩这个，不要去玩，会你无限多种挫折感，你稍微一操作就封你的号然后一旦封你的号，你的钱呢费好大劲你才能拿回来就是很多人认为我做5块钱、20块钱是这样的广告，好像是纯粹是浪费钱所以这里头有这3个概念。那么这个问题就是讲，我之前的 YouTube 的账号关联的那广告账户，如果是你自己想推广这个地方是谷歌广告账户，谷歌 Ads 封了，我这个账户就不能再推广了。那当然不能再推广，你封了你没办法投放广告了，你怎么还去推广广告，对吧？这个所以你这个问题我字面理解就是这个样子订阅者可以删吗？你不能删他，你不能讲我不允许你订我，在 YouTube 上面这个模式是不能讲不能删他有些大号频道简介都写的模棱两可，他也生怕没人看他的频道。想做乐透的影片，但是会过期怎么办？这才做过一期节目我们的这个杨教授就是专做乐透的，我点评他那期，你去看一下我里头有一个高招，
可以让你这个老的影片都起死这个回生。我频道账号和广告号是同一个，频道账号和广告账号是同一个，我这个频道就不能推广了啊？不一定啊，不一定。你讲的账号是你的 Gmail 账号是同一个啊，所以这两码事情。封你的广告账号有很多技术原因，并不是讲你这个有道德品质问题有什么东西，因为如果是真的这么严重的话，他就不会去不会去推广你这个就会把你这个频道也给你封掉。他没有推你，也就是说你这个频道的这个账号是一个 Gmail 账号，这个账号本身没有问题，他只是把你谷歌的广告账号给你封掉了，由于技术违规，由于你不知道它的里头的套路啊，但是你这个频道没有问题，你还是用的那个 Gmail， 然后用别人广告账户来推你这个频道，一点问题都没有。好，公众人物，比如演员、政治家这些人物可以做封面吗？到公共电视台里头去，电视片段里头做它的截图，不要用那个大的这个像 Getty Image 这种大的这种图库的这种公司去用他们的照片去做封面。查看近期订阅只能看到小部分订阅，这个正常，绝大部分人都不想让你这个知道他订阅了啊。比如说你的竞争对手，他就不想知道这个他订阅了你，所以他会隐藏起来啊。广告费是月底结算吗？是的啊，每个月的21号会发到你的手上，21号到27号啊这之间。现在是5月9号，过2天这个 YouTube 的钱就要进入 AdSense 里头去了，你就知道你下个月会收到多少钱。好了，今天这一期直播啊，这个内容就这些啊。最后再要广告一下新鲜的东西，保证下次不是这么啰嗦啊，就这么才新鲜出炉啊！如果希望得到我这个实时的回答帮助，现在人少，现在会员区人少，所以你进来基本上是 VIP 的这种感觉啊。将来人多了的话，那么回答你的时间就会有限。好的，欢迎大家感兴趣的人，这个看过路过不要错过，进来以后你吃亏上当就这么一回啊，不会让你倾家荡产。好，玩笑啊。好的，感谢大家啊，在周末抽出宝贵的时间走进老胡的直播间，我们在下个礼拜啊再见，谢谢。